其实在圣经里面也有很多这样的例子。神对我们的家庭有一个很深的渴望，那个渴望就是他的亮光进入到我们的家庭当中。在圣经里面呢，《使徒行传》11章13到14节有一个很特别的经文。哥尼流这个人呢，在当时是外邦人，就是所谓的外邦人的意思，就是当时并不是以色列人族群里面的，但是他很特别，他特别的渴慕神，他想认识神。那神做了什么事呢？神主动的派一个天使去对他讲话。神对他说了什么？他要哥尼流去邀请彼得来到自己的家里面。为什么呢？13章14节他说，天使对哥尼流说，他有话要对你说，使你和你的全家得救。神派天使去跟哥尼流讲这句话，要彼得来到哥尼流的家里，然后让神可以透过彼得跟他们全家讲话，然后让他们全家都得救。所以其实神是很主动的要做这件事情，而且他不只是对哥尼流做，他同时呢告诉彼得。为什么？因为在这个圣经里面有一个很有名的例子，是彼得的一个经验。那个经验就是他回流向外的经验，而这个经验让彼得知道说，神要把他的福音，要把他生命道去传到哥尼流的身上，哥尼流的家庭身上。所以神同时做两件事情，一件事情是派天使跟哥尼流讲，另外一件事情是让彼得有这样的一个意向，知道他需要为神到这个人的家里面去对这个人全家传福音。神是主动的做这件事情哦，他对这个家庭的人是有这样的看顾跟渴望哦。另外一个故事也很有名，就是这个税吏撒该，大家都知道他嘛。他这个人在当时的社会是很不受欢迎的，因为他为了要让自己能够生存或过得好一点，他就收大家的税，然后去交给当时的政府。所以当时的人民觉得他有点像是就是走狗啊、叛徒这样子。当初耶稣到撒该的家里的时候，圣经里面经文是这样写的，大家说，你看那个人是指耶稣，那个人他竟然到罪人家里做客。所以当时的人对撒该这个人觉得他是罪人。那你们有没有想过，如果今天撒该是你的家人呢？那你是罪人的家吗？对不对？在当时的人民在看你的时候，别人在看你说啊，那你是撒该的孩子，这是撒该的老婆，这撒该的爸妈，他们家都是你知道很烂，都是罪人。所以其实，在撒该身上的那个标签，他同时也被贴在他的家人当中。那你们能够想象他的家人在那个时候那样的社会的环境的情况下是怎么样在这个群体当中生活？他们可能在别人的面前是觉得好像有一点抬不起头的。那撒该他本身就是当事者嘛，他更是被大家就是摒弃的对象。他个子很小，但是他非常小，他看见耶稣，他知道耶稣这个人要来了。然后明明已经有很多的群众挤在街上，大家都想要去亲近耶稣，他也不管3七21，不管别人对他的看法是什么，不管别人会不会笑他，或者是辱骂他说你为什么要来到这里，你是罪人，你不配得。他仍然的挤到人群当中，而且他很矮，他看不到，所以他不管别人会不会笑他，他干脆就爬上树。我要在最高的制高点，我要看到这个大家说的耶稣。当他爬到这个树上的时候，耶稣走过去叫住了他，跟他说：“撒该，下来，我要到你家里去。”这是很美好的事情哎，就是神非常的主动，叫他下来，要到他家里去。在路加福音第19章9节，耶稣到了他家以后，讲了一句话，他说：“今天救恩来到这一家了。”也就是说，神他不是只是把救恩放在撒该的生命，他是要拯救他们全家，要把救恩临到他们一家人的身上。所以他透过撒该到了他的家里面，然后把救恩来到这个全家，把这个光照亮在这个家庭当中。你们可以想象神对我们的家庭的渴望是有多大吗？甚至可能比我们心里渴望的还要大，只是我们有时候很没有意识到。所以我们的心其实开始要敞开，我们要跟着神同步，我们试着跟着神同步，我们求神把他对我们家庭的渴望放在我们里面，这样我们才有可能
呢，把我们的心态从不可能转换到可能，因为他的渴望是极大的。在路加福音18章里面有一个失明的乞丐，这个乞丐呢，他在人群当中，而耶稣呢走过来，每一个人看到他都知道他就是失明啊。那耶稣走到他前面，一定也知道他是失明的。那耶稣看完又问他说：“你要我为你做什么？”耶稣不是说你想要看见吗？或者是你想要3餐吃得饱吗？耶稣是开放性的问题给他：“你要我为你做什么？”也就是说，耶稣可以做的事情很多哦，不只是把他的眼睛得医治，让他看见哦。耶稣是可以把亮光进入到他的生命里面的。所以，如果今天神问我们，你要我为你的家人做什么？你心里的回答是什么？在过去啊，我心里的回答就是就是我上面写的这个，我要健康啊、富足啊、平安喜乐、没烦恼啊，过得快快乐乐的。但是当我越来越发现神在我们家庭当中渴望不止这样的时候，我就说我要我的家人得到生命的亮光，就是你的亮光。我要再分享一个圣经里面的故事，是书念的妇人。他是在列王记下，大家如果有空的话，我非常鼓励大家可以去看这个故事，因为它非常精彩，而且它很有张力。我稍微的提一下，这个书念的妇人呢，她是一个有钱人。先知以利沙到了书念这个地方的时候呢，他认识了这个妇人。这妇人呢，她发现以利沙是神的人，所以呢，他就在他的自己家里那边盖了一个小小的房间。那个房间呢，就是他说要留给以利沙，只要以利沙来到我这个地方，来到我家里，就供给他一个地方居住，让他可以很安心的住在这里。所以以利沙只要到了在那里的时候呢，就都住在他的那个房间里面。而以利沙要离开的时候，他觉得他应该要报答一下这对夫妻，所以他就问他们说：“你们需要什么？”这妇人告诉他说：“我们没有缺什么，因为他们是很富有的、很有钱的，所以说没有缺什么。”可是以利沙的仆人呢，就跟以利沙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妇人的先生已经很老了，他们没有孩子，所以以利沙呢就为了他们跟神祷告，祈求让神给他们一个孩子，而神也真的赐给他们一个儿子。而好景不长哦，后来呢，这个儿子死了，他死在这个妇人的怀里。他死了以后呢，这妇人做了一件事情，他跟他的先生说：“赶快去请仆人准备驴子，我要去找以利沙。”先生就说：“今天不是安息日哎，也不是要去跟先知请教事情的日子，为什么你要去找他呢？”但是他就很坚持的说：“我现在就要去，而且我要快驴加鞭，我可以去到那个地方。”所以呢，备好了驴，他就火速的赶去找以利沙。当他快要到以利沙那里的时候，以利沙知道他来了，所以以利沙就派自己的仆人出去，特别的去问候他。以利沙跟他仆人说：“书念的妇人来了，你去问他，他们家一切都好吗？他的先生好吗？他的儿子好吗？”那这个仆人呢，一见到以利沙以后，那以利沙一定是很慌张、浮浮沉沉的赶过来的样子。那当这个仆人问他说：“一切都好吗？你家里面好吗？先生好吗？儿子好吗？”你知道以利沙怎么回答吗？书念的妇人怎么回答吗？你们如果看圣经会发现很惊奇，他回一切都好。他为什么要回一切都好？他儿子死了，他没有跟那仆人说我儿子死了这样子，他是回说一切都好。他为什么要这样回答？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很奇怪？他儿子死了，他第一件事情是想要跑来找先知以利沙，因为他知道以利沙是神的人。他跑来找以利沙，他知道他可以通过以利沙，他要寻求神的帮助，所以他来找以利沙。第二件事情是他虽然他的儿子死了，但是他却知道神是全能的，他根本不管说这个死亡是不可能改变的，所以他特别的冲过来跑来找以利沙，而且他竟然用他的信心，他回答了这个仆人说一切都好。那最后这个故事缩短来讲，这个故事以利沙后来跟他回到他家，为了他的儿子祷告以后，儿子真的死了复活。你们觉得他的儿子是只有因着死而复活，他们全家就觉得我们有一个死而复活的见证呢？还是说神生命的亮光，他这个永恒的亮光已经进入到他的这个家中，是不会被其他的事情所挪走的？
所以其实他在对以利沙讲话，他们还没有赶回他家的时候，他对以利沙讲了一句话，他说：“我指着永生的神发誓，我要紧紧的跟随你。”他这个意思是什么？其实就是他要跟随耶稣，他要跟随上帝，他要跟随上帝，因为他知道上帝可以在他家做大事。所以当神问我们说：“你要我为你的家人做什么的时候，你要回答什么？”我们其实可以回答的很大。我们可以知道的是，我们要的可以很大，不是只是平安、健康、喜乐。我们可以学习像书念的妇人一样，我们要的是生命的亮光。然后我接下来要分享的是关于祷告，因为我相信大家常在祷告，尤其是有些人可能会特别的付出他的时间跟心力为他的家人祷告，或者是请知情的帮忙代祷，为他的家人代祷。但是我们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你在许愿还是在祷告？这两个到底有什么不同？因为好像讲的内容很像，除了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进去没有在里面以外，除了阿们能够在里面以外，好像很像哦。因为你要把你心里所渴望的事情，就是都把它讲出来啊，对啊，这到底还有什么不同？其实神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在我预备讲到的时候，他说我们要特别把这个提出来，为什么呢？因为他要更新我们祷告的态度。当我们在祷告的时候，我们正在做一件事情，也就是我们为什么祷告？其实有一个原因的，就是神他给我们从他来的权柄，所以我们正握着他的权柄，奉他的名在做祷告。这是很不同，因为你有属天的权柄。那会发生什么事？你用你属天的权柄，在为你的家人祷告，或在为任何事情祷告的时候，你支取的是属天的力量进来。你会在属灵的层面，这个事情就在改变。即使你的眼睛没有看到，但是在属灵的层面，它已经在改变当中。而且你们知道吗？天使已经预备好了。当我们奉主的名祷告的时候，当我们知道我们祷告在做什么，是我们用属天的权柄支取属天的能力，在为这个事情祷告，为我们家人祷告的时候，天使已经预备好要被差遣到我们的家里面，成为帮助，成为我们的祝福。所以当我们的祷告的心态开始有一个更新以后，有一个全新的方式，我们会知道为什么大家说祷告是大有能力的，因为它是真的，祷告是真的大有能力的。从属灵的层面开始改变以后，就会进入到属世的层面，我们会看到那个改变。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来一起练习祷告，因为我们可以做大胆的祷告。而这件事情呢，我想要邀请大家一起做的之前，我已经先做过了，所以我可以把实验的结果告诉你们。所以我要分享另外一个见证，就是关于我跟惠斯的狗狗桑尼，因为我曾经分享过很多次，他有癫痫，是没有办法走出家门的，所以他今年4岁多，可是他已经就是也是差不多快要4年的时间都没有办法步出家门这样子。可是呢，神他要我大胆祷告。我觉得大胆祷告怎么祷告？不就是他完全得到医治吗？再也不会复发这样子。可是有一天呢，神给我一个感动，他要我的脑子里呢开始做一个演练。那个演练呢，就是演练我跟 Chris 用牵绳带着桑尼散步的画面，因为这在我们来讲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的脑海里呢就开始演练这件事，然后就开始你当你演练次数越来越多的时候，你就会越来越细节，你知道？就是可能从帮他穿衣服啊，然后扣上那个牵绳啊，走出去的时候开始想象对方也有人带狗来啊，打个招呼啊，寒暄一下这样子，就会越来越细节。而这些细节它很重要，为什么？因为演练的这些细节，让我开始不只是理智的知道神会让他得医治，而是我的情绪、我的灵、我的身体完全的被说服跟相信，他真的会得医治，而且我真的会有一天有这样的画面出现在我眼前。为什么我知道它可以让我有很真实的感受呢？因为当我演练到最后，我开始会哭泣，那是感动的哭泣。明明我们还没有带他出去散步，可是我正在脑海里面演练，我就觉得我好感动哦，然后不自觉的流下我感动的眼泪，然后想说我怎么可以这么感动？我会在脑海里面演练，就像真的发生一样。而在上个月呢，在神的带领，让我们有这个平安，心里很平安的感觉，所以我们就真的带桑尼出去散步了。当我带着他散步，用的牵绳在
在那个我们社区走路的时候，我就觉得太不可思议了，因为我脑海里面演练的东西竟然活生生的在我眼前发生。在这个时候呢，我忽然间心里又有一阵的感动，抱着他，然后狂哭啊，就是一直掉眼泪这样子。然后这个眼泪，这个真实的眼泪，跟我在脑海里面演练的眼泪是一样的，是一样的感受。所以我们今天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我要邀请大家把眼睛闭上。我们现在把眼睛闭上。我们现在脑海里面开始演练，你跟你的家人，你们的关系，你们的互动模式，充满着爱，而且是良好的。不管在过去你们的关系如何，但是现在神要给你们一个新的关系。你看到你跟你家人互动的时候，充满着笑声，你听到你家人的笑声。不要管你旁边的人坐的是谁，你开始想象，坐在你旁边的人，现在坐在你旁边的人就是你的家人。他们跟你一起来到教会当中，在我们唱诗歌的时候，你的家人就站在你的旁边，甚至手举得比你还要高，在赞美敬拜。然后在奉献的时候，你看见你的家人，他没有跟你说，他就自己把他的包包打开，拿出那个皮夹，然后从里面拿出他的金钱，用他的金钱来成为教会的祝福，因为他发自内心的感动，知道这个上帝是值得他用这样的方式来祝福这个祝福上帝，祝福教会，祝福他自己的家庭。进入讲道的时候，你看到你的家人坐在你的旁边，他拿着圣经，把圣经打开，专注的在聆听神的话语，并且在你的旁边发出阿们的声音。如果在这个时候你的心里出现了不可能这样的声音，把它放掉，这样的意念把它放掉，继续抓住你那个画面里面演练的所有的细节跟那个感受。如果你有一种感动的感觉，你有一种很奇妙的氛围，有一种很深的渴望跟盼望，觉得这件事情有可能就真真实实的在你的眼前发生。开始做这样的操练，开始做这样的演练。每一次为了家人祷告的时候，就做这样子的演练，越细节越好，直到它能够让你发出感动的眼泪。因为你知道这件事情它将会发生在你的眼前。当你邀请耶稣基督成为你一家之主的时候，这件事情就会活生生的在你的眼前发生。阿们。不知道大家这样的演练觉得怎么样？有没有感觉？我觉得需要不断的去演练它，很棒。这样的演练会让你有一种很真实的感觉，而这个真实的感觉，就会像我们今天的经文讲的，他们会一起来颂赞我们在天上的父亲。这件事情会真的发生在我们的眼前。希望今天的信息大家都有得着。用回应诗 God is able 来回应神对我们的心中家庭的渴望，让我们能够跨出来，从不可能跨到可能，好不好？